这个萤幕阅读器呢，是不是旁白？你们听一下它的声音。萤幕截图，尚未捕获任何屏幕截图。Read。使用工具。不是哦，这不是旁白，而且我也没有买 iPhone 手机，这是 Android 的一个萤幕阅读器。我来给你们看萤幕，这不是旁白，也不是 iPhone 手机，这是另一个萤幕阅读器，它的名字叫 Nano Screen Reader。你们可以在 Blind Deck Community 这个 app 下载，不是下载哦，可以使用这个 app。这个 app 里面有一个工具叫做 Nano Screen Reader， 就是这个萤幕阅读器。当然，我很快就会做关于这个萤幕阅读器的一个